啊，没毛病。什么？对，已经进去了。0.1的呢？0.1的怎么样0.1的在那边，就昨天晚上已经烧完了。两路车目进0.1的是吧？对对对，那个是0.1的，这个是0.3的。那个0.1的出了什么？有没有拍阳图片我看？有拍，你稍等一下，稍等一下。